爱的指挥官，您的特工已上线。啊，好想破千赞啊！顺手按个赞，让你人生变灿烂。生命灿烂关怀协会关心您。本频道由宝岛阵地边境战场现代战场场地提供。让对手完蛋就用 TBRM BB 弹。说明栏以及置顶留言里面都有购买连结。由美国马可普工业公司呢推出一款新的折叠式冲锋枪，该公司把它的定位定为 40 Machine Gun， 再借由这个英文字母的开头各取一个字，就是大家所知道的 FNG。那9的意思呢，就是它的子弹是属于9 mini， 在2008年的 SHOT Show 与大家见面，并且在几年之后，台湾的玩具枪厂依照该枪的功能以及外形做出了 FPG9。我还记得当初开卖的价格差不多在1万多左右，但由于原厂的 Megaport 的授权时间已经停止了，该枪也成为了绝版品。而二手市场的价格呢，一路扶摇直上，就像相信变了心的女朋友回不来了。曾经的二手价格比新枪的价格还要贵，而那时候曾经的持有者呢，也是觉得买到赚到，毕竟是绝版品嘛，有一支身份地位就是跟人家不一样。直到去年还是前年，这个 FNG9 套件问世，直接把 FPG9 在二手市场的行情从神坛上面大落下来，回归于一般1万块出头的行情价。但是今年 FNG9 不再是神话，价格从10800这个下手钱会让人家考虑3天或者是3个月以上，甚至3年，瞬间就来到3分钟就让人家下单的3500这个价格。我这个主打的全民国防之民行玩生存游戏知识的频道，坊间有许多有关于它降价的传言，但今天我们不谈为什么降价落差会这么大的原因，主要是在许多生存游戏有赌博开箱当中，我是最晚开箱 FNG9 的人，没办法，降价我才买得起。那我们话不多说，就直接来开箱。老样子，先从外包装开始讲起。盒子上面的触感就像是我们一般在穿的战术长裤，摸起来一模一样，用在包装上面感觉很有质感。盒子侧面则是印上 Aegis Custom 的字样，正面的部分印上大大的 FNG9， 没有多余图案的极简风格，光是一个外盒的包装就让人联想到高级的精品。打开外盒，我们可以看得到依照整个套件下去做切割的泡棉固定，整个外盒与包装已经不是可以用精品形容了，而是叫做奢侈品。介绍一下里面的内容物，内附2个弹夹底板，这块是通马路跟 WE 系列的，而这块则是通用 VFC 系列的 G18 专用选择钮，更换罩门的固定片以及螺丝。我们拿出这次的主角，左边枪身除了刻上大大的 FNG9 字样之外，另外还可以看到一小串很模糊的 Made in 台湾白色的刻字。看到这个刻字，我决定收回刚才所说的奢侈品3个字，之后我会用酒精把它涂掉。而这把 FNG9 最大的卖点呢，就是它的可折叠式枪身。接下来我们来介绍它有关于功能的部分。开下提把，我们就可以看得到它上面原本的鱼骨导轨。而这个套件最多人说的就是它的鱼骨应该要在后面多开一格，像这样只有4格的话，有很多枪灯或是其他的附加配件比较不好装上去。打开上盖，下枪身的内部机构是长这样子，而上盖的内部机构是长这样子。把枪折叠成箱子的工作非常简单。如果是使用短弹夹的话，前握把的部分可折叠可不折叠，但是长弹夹就一定要折叠。握把的部分按下这个机关，就会连同护弓一起收起，最后再把后托收起，扣住前面的卡扣就完成了。要打开的话，按下拉柄，整支枪身就会展开了。拿出克拉克 G17 或 G18， 上下分解，附近环外管 Hub 座全都拆掉，因为这次的改套，我特别买了 13.8 公分的精密管。另外，我们来改装 CUAD 的 Hub 皮，确认压点至中之后，我们再把它安装回 Hub 座里面，装上 iKey 下压点，把 Hub 座组合回去，锁上螺丝，再确认下压点是否至中。接下来是滑套的部分，先把连接罩门的固定螺丝拆除，拆下单联发拨杆与弹簧，拆下单联发选择钮，这边要注意
意选择钮的顶针不要弹掉。拿出套件内附的选择钮，我们可以看得到套件的选择钮比原本的选择钮还要薄。安装上 G18选择钮顶针，把选择钮安装回滑套上面。这边安装的时候注意顶针不要弹掉。测试选择钮是否正常，把拨杆弹簧与拨杆安装回原本的位置，放回固定片，拿出套件内附银色螺丝，拿出套件内附固定器，固定器放在罩门的位置上，并使用内附螺丝锁紧。因为内管有拉长，所以我这次使用贝尔的 G17加长外管。接下来就是把外管跟内管做一个结合动作，结合之后把枪管安装回滑套里面，安装回附近簧，滑套的部分基本上就完成了。拿出 FNG9套件，打开上盖，并且把它拆掉。拿出克拉克下枪身，先把火控固定螺丝拆除，接着拆除固定插梢。拆除整组火控，这边要注意弹簧不要不见，不然会很麻烦。拆除扳机与连杆固定插梢，这样连杆就可以拿下来了。压住滑套卡榫弹簧，取下滑套卡榫，拿出 FNG9套件。首先安装滑套卡榫，这边要记得斜面向前，平面向后，压住套件上面的滑套卡榫弹簧，接着把滑套卡榫安装在套件上面，这样卡榫的部分就 OK 了。拿出扳机连杆，安装的时候先把连杆弹簧勾住，剩下的部分再插进扳机里面就好了。再把切气片以及切气弹簧安装回火控上面，再把火控与连杆结合插在握把里面。这边要注意切气片以及切气弹簧不要弹掉，不然会很麻烦。先打开折叠握把，确定把火控安装在正确位置上，拿出火控固定插梢。因为 WE 的比较长，所以我们先把它磨短一点，这样子运作的时候比较顺畅。磨好之后呢，就可以把插销插在火控上面了。拿出火控固定螺丝，对应火控上面的洞，能够锁直就锁直，毕竟是套件本身的关系，最后多少都会有一点歪。接下来就是把滑套安装上去了哦。灌瓦斯测试看看是否正常。切到连发试试看。上盖部分我们先来拆除一下。在一些可动的零件上面，我们要上润滑油，这样子做动会比较顺。拉柄的部分我把它改装在右边，因为这样子用我觉得比较顺手。把所有零件安装上去，移植的部分就已经完成了。接下来我们就装一些适合下场的外观件。接下来我们来测试右手拉柄速度是多少。接下来换到左手边看一下它的速度是多少。很明显，两边的速度相差是0.56秒左右。好，现在测0.2颗 BB 弹，看它出速多少，看一下。有可能是我这把克拉克已经很老的关系，里面的集成网有可能已经疲乏了，测出来的出速平均是89.9。说实在的，这个结果我没有很满意。
好，看一下它的射速会怎么样呢？应该跟原厂差不了多少。那我们看一下，700。好，来看一下它的射速多少。虽然我觉得原厂跟原厂差不了多少，但还是测一下好了。好，开始。加小。好的，来我们测试一下它的射速哦，我觉得应该跟原厂的差不了多少啦。来，开始。17.3，好吧，我们就不指望它的射速了。好。远距离的测试，我们也是到宝岛阵地。那测量的最远距离是50公尺。接下来我们就开始测试。我在跳。但他差不多现在应该只有30米而已。啊，你只要发现你在看着他，就会跑气。你拿有点歪哦，你拿直一点，向右转一点。有点小。算了，那时候还要广播。稍微像程度低那种。歪的跟什么一样的？啊，什么有我这样吗？就少了一点灵魂，就少了一点灵魂。要剪掉。远距离测试之后呢，接下来我们就下场体验咯。今天我们要下场的场地呢，就是我们所熟知的太平宝岛阵地。它地形属于丛林加 CQB 综合型的2D 平面地形。那我们就来试试看它下场的表现如何吧。亲爱的指挥官，您的特工已上线。首先，我们起点是在右上角这个部分。比赛一开始，我就直接往黄柜的地方冲。检查确定没人之后，我就往红柜的地方冲。在我要往下一个目标移动的时候，就发现这个树丛有人。透过慢动作可以发现，我的第一枪打出去之后，因为气化不好，被对方给反杀。快动！咖喱娘，气化问题啊！第二局我们的起点在左下角，一开场我就直接往狙击台那边跑，因为狙击台是场地里面唯一最高的目标，所以我站上去第一个除了是包围之外，第二个就是看哪里有火力就可以进行压制。红色乌龟，红色乌龟。透过慢动作，我们可以看到2发都打在铁板上面，因为肌肉记忆的关系，身体让我以为这个地方才是枪管，实际上枪管是在这边，所以才出现像刚才一样打到铁板的情况发生。红色乌龟出来了，红色乌龟出来了！前面的树丛，前面车子，红色乌龟前面车子，红色乌龟 F5。就跟刚才一样，因为肌肉记忆的关系，让我把这一发打在我前面的铁板上面。如果真的要长期使用这把枪的话，就要慢慢的习惯它的枪口位置。F5前面啊！好的，那经过以上测试呢，相信许多人会误以为这个套件它装上 WE 之后呢，气化会变得非常不稳定。其实套件是这样，你针对某一个品牌的枪种下去做改装或是移植呢，那相对的一定要做一些小修整。像刚才前面影片提到的，它气化不好的部分，其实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呢，就是我发现这个弹夹里面这个出气阀部分，如果这个 FNG9 套件装上 WE 的话，它的出气阀要给它锁紧。我这把是这样子。那如果是用 VFC 或者是说马瑞的话，这个又要再重新看一下它的出气阀或是其他一些零部件做一些些微的调整。那我现在就是用这个比较常出现问题的长弹夹测试给大家看一下，基本上就没问题了啦。好，那切连发，
主要就是这个出气阀的问题。另外，如果你有买贝尔克拉克的朋友呢，也是可以装，但是它有些小地方需要做一些修改。第一个就是它的滑套的部分，像是贝尔的话，它这边的滑套这个钩会比较浅一点。那如果要它操作顺畅的话呢，就是把这个钩再给它用深一点。那接下来呢，就是这个固定滑套的这个滑轨的部分，这个呢也是要把它磨得再薄一点。那最后就是在后面的部分哦，这两侧塑胶的部分也是给它磨得薄一点。基本上差不多这样子就 OK 了啦。好险我有个朋友，他就是买贝尔克拉克的来装这个套件，还发现贝尔的 G17有些地方在这个安装上面的话需要小修一点，也很简单啊，用锉刀就可以解决的事情，就可以顺利的做激发了。差不多就这样。那至于有些人说它这个套件容易坏掉呢，目前我是没有经过这样的状态，因为已经才刚买没多久嘛，要等到用久了之后才会知道它的耐用度如何。如果真的后续不幸它真的遇到什么问题的话，我就把它拍照贴在我们 YouTube 的贴文上面，或是 FB、IG 以及我的推特，给大家做一些进一步的资讯的分享。那话说到最后呢，套件终究是套件，它不是一支成枪，所以以上的测试是因为它的心脏内构是属于该品牌的玩具枪所延伸出来的性能或者是说效果。套件的部分呢，就是取决于让它的外观或者是说你的握持上面多一些帅气度，或是使用起来那种握感会比较好一点。那其他的话就真的还好，还 OK 啦。那今天影片到这边，你有 FNG9 吗？又或者是说最近已经降价了，你想要买一把 FNG9 呢？欢迎在底下留言跟大家分享。好了，就这样，我是 Wack，我们下期见，拜拜。